你先问我吧。我其实没有什么想那你就把你刚才没说的那个团队内部的那个建设改革啊什么的，你把那个说了。团队的话，我觉得就是说，像 Program 这一个团队，它的那个最重要一点是它的策划部的存在。因为我们去举办活动的时候，很多的细节呀，很多我们要办什么样的活动，或者说我们里面有什么节目，都要取决于它策划部它最开始的一些策划。所以说，策划部的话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团队。我对策划部的准备的改革就是说，因为以前很多时候开会，大家都是一个人在说，其他下面一群人在听。但是我觉得话，我想进行一个改革，就是说，让所有人都要参与进来进行说话。从中当然也会遇到过，可能也会遇到很多不同方面的一些问题。比如说，如果如果我让大家都开口说话，没人愿意去说话，我想这个也是很多人经常会遇见的一些问题。我觉得话，就举个例子来好了，就像我们以前上学的时候，如果有老师提问我们的问题，我们如果心中有答案的话，我们想去有回答的时候，但是我们每个人可能会过于紧张或者害羞啊，不敢去回答。这个时候，如果有一个人先去回答这么一个问题之后，然后后边回答人就会越来越多。所以说，我觉得就是说，我们可以在，尤其是一个 VP program 里面 team leader，我觉得我们可以去找一些合伙人，或者说自己的接班人，他们的作用就是说，帮助你在你事先就可以跟他们讲好，就是说我们要进行回答，我们要团队开始讨论的时候，你们其中一个人或两个人可以先来帮大家来打开这么一个局面，然后来引导出来大家开始说开始谈论他们自己的想法之类的东西，这只是其中的一点。别的你要是想说你就接着说。他要说话要说太多了，我觉得说不完。好，那么下面开始提问。就对两个人就是两个不同的问题了。首先那个就是小乔说那个你要就是把那个非诚勿扰就是变成那个欢乐喜剧人嘛。我想问一下，就是因为我们肯定学生的来讲，有时候我自己在家看那个欢乐喜剧人，我会觉得他们有点无聊。那对于就是学生来讲，你怎么把握这个就是这个喜剧的质量？因为毕竟我知道你相声很好，但是你不可能一个人全部上，所以你怎么就是保证就是说这个节目不无聊，然后不被大家吐槽？然后另外一个问题就是针对就是那个另外一个候选人就是，那如果你持续在明年就是准备继续办这个非诚勿扰的话，那对这个节目来讲，就大家有吐槽，那你准备怎么应对，怎么改进这个节目？第二个问题是针对我。对对对。那我先说啊，就是对于欢乐喜剧人这么一个节目，说实话，你让我看一期我也看不下去。但是怎么让底下观众能看得下去呢？第一个，写好的段子是一定要写的特别好的，而且这个段子也是，如果要是我自己写的话，我肯定会拿给其他的，就比如说一般说相声不都两个人吗？然后我会拿给另外一个人去看，然后再给局部几个人去，就是先演一下。如果感觉这个段子如果要是效果可以的话就留，如果要是不行的话，看看是不是里面有东西可以改。如果要是改完了之后可以就是说接着留，如果要是不行的话，那就把那个段子就把它删了。然后对于底下观众的话，因为今年开始本来是要办一个类似于相声专场这么一个东西，然后后来因为时间的原因就没有办。然后他那个场地大概可以容纳250个人，然后我自己知道，如果要是卖票的话，至少可以出去，我就是仅仅是我自己知道的就可以出100张。好，到我就是关于非诚勿扰这么一个活动。首先是我没有说就是特别要坚持去保证非诚勿扰现在这么一个活动，因为它现在产生负面影响，大家都可以看在眼里。虽然说我们都要坚定自己说我们做东西都是对的，一些像这种非诚勿扰非议这么大的一些活动，有人有非议，是我觉得是很正常的事情。但是我自己对非诚勿扰现在也没有说持一个特别坚持要保留的一个态度，因为我自己其实也有想法说可能会办另外一些节目，比如说辩论比赛。因为辩论比赛它是一个就是说很多平常人都可以去参加的一个，大家都可以去参加，就不需要说你要有多么好的那种歌唱天赋呀，你要有多么好的这个什么就是喜剧效果之类的东西，我觉得它门槛就可能会比较低。而且说像辩论比赛这种东西的话，一般都是
像我们以前为什么非诚勿扰那么火，是因为很多男嘉宾或女嘉宾邀请自己身边人一起去来观看它。我觉得像那个像辩论比赛，它可以做一个同性质的东西。但是我现在还的确没有想，就是说要不要说用辩论比赛这个东西去替换非诚勿扰这么一个节目。我有一个问题给你，就是说，因为我高中的时候是我们学校辩论队的队员，所以有的时候我们在辩论赛中，我们会碰到一些就是大家就是突然冷场的这种情况。那么如果碰到这种情况的话，你是打算怎么应对呢？首先是我觉得就是说，在我们在办辩论比赛之前，我们就需要先想好这么一些问题，而不是说我们在就是期末影发之后再去想。我觉得首先这是一个不现实的。所以说，首先是关于我们辩论比赛怎么让辩论比赛不冷场。我觉得首先一个问题就是说，你的辩题要足够让大家说提兴趣去听，让大家想去，让大家有兴趣去就是疯狂去辩论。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一个节目叫做《奇葩说》，我曾经是那个节目特别忠实的一个 fans。我觉得他们很多辩题中就是说，可以拿到，不能说我们不是说去拿来去学吧，我觉得我们去模仿一下他们那些辩论的那种激情啊，他们的那种辩论的，包括他们辩论的那种内容啊，我觉得我们都可以去学习一下。好。两位研究者的这个演讲都非常好。那么首先有一个问题是要问总结，那么就是说你在这2年里面，我听到你的经历是你认识了2任的导演，就东奔西跑，然后有一些处理过一些具体的事故。但是就是站在你身边的这位呢，是已经当过1年的 VP program 的，就是他有他自己对某种程度来上来讲，他对 program 的工作还有经验就更有一定的了解。那么你觉得就是在这样跟你身边这位来讲，你觉得你的优势在哪里？首先乔老他是上一届的特段 VP， 然后我并不觉得说我经验上面会差特别多的东西，因为首先我刚刚也讲过，我当时也是主动会在开始时我已经主动提出去做黄导他的私人助理，所以说他当时无论是面试呀，包括他是审节目呀，我当时都是跟在他身边的。当然黄导他就是特别主动去培养我，所以是这点经验。关于他办过的经验什么，我觉得我还是有的。然后是我跟乔爷这边也会学习到很多东西，因为他们2个的那个科文团队我都参加过。关于是我个人优势的话吧，我觉得这也是我想接下来着手的一方面，就是团队的建设。因为就像团队建设，这是一个真特别重要的一个东西。它重要到什么程度呢？就像说，如果说一个团队里面内部开始就是分散的话，就是首先大家愿意来这个团队，而且的话你去办一些节目啊，包括你做策划，我并不觉得可以起到很大的一些好的效果。所以我认为就像团队这么一个东西，是像我们办节目也好，无论是做策划也好，是它最基础的一个东西。谢谢。我还有个问题，对小新来讲，首先下面一个问题是你为什么就是说没有选择在UV334其他 VP 职去进去，而不选择最后还是要留在program？因为在 program 有遗憾啊。就是 OK， 那所以就说我其实作为一个也是连任过1届的 VP student life， 所以我大概对你的心情是完全可以理解的。但是我觉得说可能第二个我要接着要问的问题，就是你怎么去对抗就是会有一定疲劳的问题。因为就是当你第1年干那个，你可能会说因为有遗憾，所以变成了你第2届要干的动力。但是到第2届，你不仅需要去handle新的同事的关系，你的新的人事的变动，同时你还要去handle在新的 program 里面出现新的问题。那么你怎么样在这种各种各样的很多新的环境里面去解决一下自己的疲劳的问题？这个我先从人事方面就是先说一下。如果明年还是我在做 VP program 的话，明年 team 会从今年 team 里面先挑几个人出来，所以也就是说可以用老的 team 取代新的 team， 这是第一点。然后第二点，老的 team 对我也比较了解，然后对他们也比较了解，然后在一个双方互相了解的前提下，也就是促成双方的信任，所以这个对于team 之间是完全没有任何芥蒂的。然后就是说这个疲劳的问题，如果要是说干1年还比较好，干第2年疲劳，那你今年累不累？你在问我？挺兴奋的。那我也很兴奋啊。我
想先问小新粉一个问题，就是包括这个欢乐喜剧人，它是具体是从同学中海选，还是你去找演员？我去找演员。然后大概会是在多长一个时间的一个节目2个半小时到3个小时之间。？OK，我还有几个问题想问一下王敏杰同学。这个你提到过一个内部的人事的这种团队的这种能力，还有一种策划部。但是像今年我们可能看到的一点地方就是，新招来的人，就算把他们归到策划部，他们也并不一定能够有那么好的想法，能够有那么切实的 idea 去给我们真的去策划一个东西。然后如果遇到时候的策划部或者执行部做出来的东西并没有你想要的那样子，你会怎么解决？首先说策划部，策划部它是在筛选的时候就要严格去开始把关，不能说你选完人之后，你再去说他们办不行，我觉得这样是一个有点本末倒置了。所以你在筛选的时候就要去严格去把关。我们当然是会欢迎那些有过策划部经验的人去来参加。然后策划部的话，我认为策划部存在的意义是什么？就是说它可以让 VP 更加去看清楚就是所面临的问题，从各个角度去帮你去分析。因为策划部里边，我是准备去选一些就是说背景会不是特别相同的一些人，因为他们每个人生长情况不一样，他们每个人家庭背景学的东西都不一样，所以他看的角度的话，也是从他们自己很多时候会带他们自己主观的一些意识在里面。所以说，这是我认为策划部它存在的一个意义。但是最终决定权的话，应该是在我手里边。但是我在做我最终决定权的时候，肯定会同时去摒弃掉一些人的一些意见，但是我会让他们知道我为什么要去，我为什么不用他们的想法，是因为我站在这个角度上，我看到问题的那个不同，我看到问题的那个角度跟他们角度也不一样。那这也就牵扯到了一个效率的问题。你如果每一次开会都要一群人策划在那边说，然后说到一定长度，然后说这些又都用不了，那么有一方面也会可能引起你的 team member 的一些沮丧也罢，那些 disappointment 也罢，你觉得这方面应该怎么解决？我认为首先是那个一群人开始说，这是一般是就是他会如果你去控制它，他会就是延迟一个特别长的时间。所以说我如果去开 team 会议的话，我不会是作为一个特别活跃的参与者在里面，我会去当一个主持人，我会在里面当一个主持人。主持人意思就是说，就像我们就说辩论会吧，我们说辩论两方都就是大家都夸夸其谈，就是说我们要这么做，我们要这么做。但是只要当主持人一说话的时候，他们都是不会再说话，所以我在里面起的就是这么一个作用。还有最后一个问题，包括你说到那个辩论比赛，辩论比赛你提到了奇葩说，但奇葩说它是有一定的等于说是历史基础，或者说它上面的人也都是比较有名，而且它的话题可能说争议性也是我们作为一个学生组织而不能担当的。然后你认为，如果说我们办一个辩论比赛，会有多少人会真的想来看？因为如果辩论比赛的话，对于我来说可能会有点2，2002的感觉。你认为会有多少人过来看？会有多少人感兴趣？这办出来的实际的做的效果会是什么？首先这是我现在的一个设想，所以说我还没有特别全面去把它给抛弃出来。但是如果是回答你以上问题的话，我大致一个方向，或者说是奇葩说它跟我们要办这个肯定是完全不一样的，因为他们里边有很多明星效应，像高晓松，像那个康熙来的那个主持人忘记叫什么，蔡康永，就他们很多人有自己的明星效应在里面，包括里边有很多人他们的性格是完全特别的奔放。我认为就是我们可以借鉴一点是，首先是他们的那个趣味性特别的大，趣味性特别大。趣味性指的是什么？就是说他们的首先就是从辩题上来讲，他们里边有很多就是说比如说你的那个朋友的，你朋友的女朋友，然后是那个劈腿了，你要不要报警之类的这些东西，也包括一些就是带有一些带有更加就是浓重的那种比如说性观念在里面。所以说这也是我之前提到的，可能我们作为一个学生组织，并不能承担去做出这种话题。但是如果我们去从另外一些那个比较有趣的话题中选，比如说就是说像那个我在这条船上，另外一条船500人，你是扎这条船，你活下来，还是说我去扎我自己死，然后是另外一条船？因为我想说的是，我们只要用这个辩题提高大家的一个，就让大家觉得这个辩题比较有意思，而不是说我们要去给他们来一堂生理课什么的，并不是说要是这样的。所以你认为真的会有人过来看吗？我认为的话，如果是从宣传角度上来看的话，包括你里边需要自己8个人的话，我觉得是可能会有的，但是我会
在后期如果是我真流行当选之后，也决定把那个非诚勿扰给取缔之后，我这方面会就是再加工去好好去思考一下。是我，我等着别人抢呢。那个是这样的，我的问题对你们两个人都是对你们自己的 proposal 的一个问题。先从乔云鹏这边说，你的 proposal 是这个明年我要把这个非诚勿扰换成欢乐喜剧人。因为我觉得在演喜剧方面我比较有言语权，因为这个也整得好像是严肃一点，就是说因为我演的是咱们每次的这个语言类节目的小品嘛，每次都是我。但我发现有一个这样的一个问题，就是说你在找演员的时候很难，你就找一个节目的演员都已经挺难的，那你怎么能去？那你觉得你今年有什么新的一些方法，或者一些方式去找到一个可以演2个半小时到3个小时这么一场喜剧的盛宴呢？其实说白了，小品可能也就是占其中的1到2个，然后其他的基本上都是相声，因为我知道的相声演员还是比较多的，基本上我知道的就已经7、8个了，所以说就还是相声专场，中间有小品，小品就和广告似的。好，好，那个下面我问一下耿介，就关于他的那个辩论比赛。其实刚才也像吴天伦说的那一样，就是说这个的受众面也许并没有那么广，因为这个在 program 提出一个新的节目的时候，我觉得考虑比较大的，尤其是你作为第一届做这个节目的时候，你一定是要考虑受众面，包括你的观众的这个 range 的，因为你可以现在就做一下市场调查 marketing。在场有多少人？如果你说我明天有一个辩论比赛，在场有多少人愿意去看？你可以做一下试试，你就会发现，就是说你先试试吧。我怕后面说错了，你先试试。因为是我如果想让他们去看辩论比赛的话，我省略给他们一个辩题，但是我现在并没有设自己觉得特别就是可以避开所有东西的一个辩题出来，所以说我就是做 marketing 是肯定会去做，但是我觉得现在的话OK，首先这个辩题，为什么奇葩说会引起这么多大家广泛关注？是因为它的辩题很奇葩，对吧？还有它的就明星效应嘛。那你作为一个，因为咱们是一个较为正式的官方学生组织，那你的辩题肯定要远离3俗。证据。对。要远离3俗。那你觉得非常这种就是很正式的一些这个辩论话题，我觉得大家不会特别有兴趣，愿意去关注那个。为什么当时会有《非诚勿扰》这么一个节目？因为它可看的点很多。首先，女嘉宾来自我们的生活，所以是为什么大家愿意去看呢？就是说他们在舞台上会怎么样这样的感觉。还有一个就是大家想看看男嘉宾有什么样的不同、比较个性的那种性格的男嘉宾。所以这是为什么《非诚勿扰》就是说每年一开始会很难卖票，但最后会卖的还蛮多的，就是因为这个原因。所以我觉得我对你的建议就是说，这个在做 proposal 的时候要考虑一下实际情况。因为我就先稍微自己说点，因为我觉得《非诚勿扰》，我只想大家知道，就是说我如果真的是要取缔《非诚勿扰》的话，我有这么一个 backup 的计划。但是我现在就是并没有说我要取缔《非诚勿扰》这么一个节目，因为它毕竟是我们后期的一个头盘，所以说这个话，我如果是有幸当选的话，我就慎重的去考虑。还有我就想问一个很简单的问题，小乔，你就是说你如果当选的话，你就是要办刚才你说的国庆春晚，国庆好声音春晚，然后欢乐喜剧。OK， 那你呢？我现在想法是办3到4个。我最开始也是就办春晚的，就是一个坚定的支持者，但是我后来也听过。有没有具体计划？就是说我一定要把这个什么办出来，而不是说我要办。首先我特别确定的是有那个国庆有一个，然后是好声音是一个，然后是关于春晚，我想就是跟到时候那个当选 president 的人，咱们再讨论一下。然后第4个节目的话，我会就是说在那个非诚勿扰和那个，但是我觉得我会主动去非诚勿扰的。不好意思，问的问题比较细节，就是在你刚才 PPT 里面你讲到，你希望加入一些更新颖的节目表演里面，然后你举一个例子是魔术，那么目前几届的魔术都是由魔术师Leo他表演的，然后他的节目，对，然后但是他的节目有点拖时间有点长，然后你就想换成大型魔术，
但是大型魔术的话，因为我本身高中是玩这个的，就是你要知道有个成本在里面。如果你是业余魔术师的话，不花钱，你想让他去表演大型魔术是不可能的事情。那么同理，其他新颖节目也会有这样的问题，那你怎么准备去把这些新颖的节目加到里面来？新的节目先可以和他们说，就是可以就像我去年虽然说那个节目比较无聊，但是的确是一个新的节目，那个越剧，不知道有没有人看过，在国庆的时候，当时和他们谈的就是说给他们提供就是吃的喝的，然后再给他们停车位，然后他们就可以过来。当时是这么跟他们谈的，然后他们同意了，那就皆大欢喜。如果要是说不同意，可以再给他们就是适当的有一些退让。您说，长得好看的站住。他最后吧。对，苏珊先说。我说你刚刚说那个遗憾，你都有什么遗憾？我第一个遗憾就是说，春晚和国庆，然后有的节目质量不高的，然后也让他们上了，就是说真的是碍于情面，就只能让他们上，这是第一个。然后第二个就是说，今年想办的那个相声专场，然后因为时间和准备的这些个原因，然后所以没办成，这两个。小号这样的。对，我想问一下，你们有没有就是考虑过调整一下整体活动的时间？因为像我上次去参加春晚做后勤工作的时候，在中间休息的时候，实际上是有很多的观众现场就直接离开了。我估计可能是当时第一，那个催眠太无聊；第二是那个整体的时间会比较长，所以说观众可能会有点受不了。所以说我想问一下你们有没有考虑过这方面的事情？第一个就是说，在中场休息的时候，有的观众可能就走了。这个说实话，我们真的没有办法，因为是 staff 那边强制性的有一个中场休息，因为他们说 technician 必须要有一个 break， 这个是一点。然后第二点就是像我刚才说的，把节目的数量减少，把节目的时长减少。好，谢谢。我觉得话，首先是中场休息肯定还会有的，因为大家不可能说中间就是一直憋着尿出去啊什么之类的。然后我还觉得就是说，关于节目的时长的话，就是我们要一个大致方向，就是说要精，然后是数量上可以精，一定要缩减，就是宁可就让它就是精中之精，就特别精的上去。但是那些就是我们如果只为了冲数量的话，而去咬一些特别杂的话，我觉得是可能是没有必要的。好，谢谢。最后一个问题。还有一个问题，就是我问一个除了节目以外的问题，就是说大家都知道这个 program 其实它这个在 finance 上面，它花的钱应该算是最大的，是吧？它是算最大的。那比如说你今年要新加一个节目，那这个 budget， 这个就是说关于这个 finance 上面，因为就是说你怎么平衡这个？你比如说你原来3个节目的 budget， 你现在要做4个节目，就4个大的这个 show， 那你怎么去平衡这个 finance 上？第一点，今年也是4个节目。就是你这个新做的这个节目，对。因为它是把非城取缔的，所以而且它的成本会比非常低的不只是1000、2000，所以也就是说，这个费用就是可以怎么说呢？就是说不用特殊的去考虑。关于我就是说，首先是我们的收入，我们就最简单一个定义就是说总收入减去总支出，就是我们最后得出来的利润。我们其实如果想把我们利润提到最大化，无非就是说把我们的收入就是不断的提高，然后把我们那个支出不断的降低。首先的话，我觉得我策划团队就可以从这方面去入手，是我们每人可以写个计划，然后是我们再去评定一下我们每人写的东西，然后得出来一个最优的方案。但是我想说的是，如果说今年我们 budget 如果实在不足以支持我们去办这么一个节目的话，我首先会和去 finance external 那边去进行协调。如果实在不行，资金有限的话，我会自己掏自己腰包。那就这样，没有最后一个问题了。其实我是想问一下，这个欢乐喜剧人这个节目是
以相声和小品为主要内容。那不是就没有非诚勿扰的这个生活服务类的功能？如果你要是看上哪个演员的话，你可以跟我说，对不对？没。他不敢，他不敢说，还是偷偷的跟我说。边上坐着一位，我是以为我是想，因为这次这个 Bridging Program 这次的晚宴，我去了以后有一个灵感，我就觉得为什么我们的 CSSA 不能够主持一个就像在 Fairmont 的那种场合下，能不能够举办一场像是舞会一样的？我觉得学一个华尔兹还是探戈还是鲍斯？其实这个问题我跟你说，其实那个 UBC 的话，UBC 这2年一直都有这个舞会，然后他也去过，是吧？就在去年几个月以前，然后 UBC 办了这么一场舞会，但是具体花了多少钱我不知道，但是去的人不少，我去的人不少，看去的人不少。对，其实可以搞，但是没必要搞在 Fairmont， 你可以搞在看似在萨姆。